圣上总说我活得没有人烟气，像一缕游魂，但我与你一起时看什么呢？看你眼里的星光啊，最有人烟气。我喜欢你与我说话时堂堂林将军还会吃醋啊，无拘无束的模样总能令我快乐。仅剩此生，除他以外再无旁人。从前我总觉得我运气不好，现在想想，我觉得怕是以前的运气都存起来用来遇见你了。从今往后，若君不欺我，圣上定不相负。像我这般被困在过往之人，本该孑然一身，但倘若一路艰辛，同行之人是他，或许值得一试。不要忘了我们的仇，我答应绝不会忘。圣上，我没有退路。此事我再问你一次，你是否还有什么大事未曾告诉我？只要你说我就行。到底是什么事情？你告诉我，你可有话要对我说？你可有话要对我说？无论是任何事情，我都会与你站在一起。其实我其实没有。少少，若有人伤你亲人，你明知对方有罪，你却无法将对方依法裁决，你会怎么做？若是有人伤我亲人，我定不会原谅。他让我有多疼，我让他千百倍的还回来。那倘若你报复的时候会伤及你爱的人呢？等成婚那日，我等你来接我。我要报仇。果然如此，你不一出事我必须要见你，以后你就是不肯告诉我。因为满足屠龙之仇，非报不可。少少，还有退路吗？你我从此决裂，永不再见。无论是发生任何事情，我都会帮你。从今往后，你不再是孤身奋战，你不必怕，我与你同生共死，我永远会在你身后，我也可以保护你。这是少伤心，我的名字就是由此而来。你赶紧放手！没有你，我不会独活。子深，你知情，知心，心如赤子，这是天底下子深，别放我！最好最好的二老，我能遇上你。三生有幸。少少，你知纯知善，心静如素，是这天底下最好最好的女娘。能遇见你，我亦三生有幸。天有道，自不会让有情人分离。